灭神魔光中蕴含的毁灭混沌让人心惊胆战，仿佛要将整个世界都摧毁。10大神长老的脸色顿时变得苍白，他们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，仿佛所有的力量都被抽空了一般。内塔之主看着眼前的一切，心中充满了忧虑。他知道，如果10大神长老联手都无法战胜眼前的强敌，那么整个丹神塔都将面临巨大的危机。内塔之主紧握双拳，眼中闪烁着坚定的光芒。他知道，他必须找到解决的办法。在这危机的时刻，整个世界仿佛都被凝固了，所有人都是惊恐无比的看着这片天地间的毁灭之战。他们怎么也没有想到，原本是来参加炼神丹大会，现在却成了毁灭的战场。是生还是死，是胜利还是失败，这一切都掌握在了丹神塔的核心战力10大神长老以及内塔之主的手中了。师尊，我们要坚持不住了，对方的实力太强了。10大神长老声音齐出，就算是他们融合了天地灵气本源和5行元素本源，都无法抗衡丝毫，甚至很快就会被对方的力量所击溃。这些东西为何葫芦侵丹神塔？究竟是何目的？内塔之主拼命地施展全力，想要脱离卷轴古籍的束缚，可是越挣脱，他的神识就会模糊一分，就连他的道法都无法冲破邪恶的力量。而且上空的10色神光柱已经逐渐的被压制，灭神魔光将彻底的闪烁在这片天地间。灭神魔光顾名思义，将会灭尽所有诸神。今日这样的局面，怕是凭我们无法扭转了。尊兄，内塔之主用尽一切的方法去尝试冲破那股力量，依旧无果。萧炎的目光扫视着这里的一切，发现困住内塔之主的是邪恶力量。不知想到这里，在萧炎的脑海中有一道大胆的想法，然后对着吴雪落下一句话：我去帮忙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旋即他的身影就已经出现在了内塔之主的身后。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一道金色的奇特光芒从萧炎的双手找那个迸发而出。内塔之主感到一股舒适的力量在他的体内蔓延，给予他一线生机。在他的体内，两股力量在激烈碰撞，仿佛是光明与黑暗的激烈对决。奇特的金色光芒在内塔之主的体内不断的游走，与那些邪恶力量激烈抗衡。在接触邪恶力量的瞬间，那股金色奇特的力量便是瞬间将其吞噬，令得邪恶力量无法在其体内造次。最后也在这股奇特力量的吞噬下，逐渐驱散了那股邪恶的力量。内塔之主的神识也逐渐恢复了清晰。终于在一声沉闷的破碎声中，邪恶之灵如烟雾般消散在空气中，卷轴古籍中的光芒也逐渐暗淡下来。内塔之主重重地倒在地上，汗水和冷汗混合在一起，湿透了他的道纹衣袍。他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那股邪恶力量似乎已经被逼出体内了。待他转身看向后面的那道身影时，只见一位年轻人正冷静地看着自己。内塔之主有些吃惊道：萧炎小友，是你刚刚将那股邪恶力量逼出了我的体内？萧炎没有否认，当即点点头。他也是没有100%的把握，既然这是邪恶力量，想必自己的焚神之力应该对其有效。这果不其然，竟然真的成功做到了。下方的那些4品药神见到这样的一幕，带着不敢置信的神色看着萧炎，眼神中充满着震惊。连内塔之主都挣脱不开邪恶力量，那位叫萧炎的却是做到了。萧炎的强大更是震撼了全场，不仅炼药术强大不说，还有着如此强大的一面，这让得更多的人对萧炎感到十分的好奇。这位1品药神登顶所有4品药神之上，更是将内塔之主体内的邪恶力量驱散，如此之人恐怕不简单。超神巅峰势力的那4位4品药神看向萧炎的目光中多了一分震撼，而那内塔的大师兄则是紧紧捏着拳头。不过眼前关乎丹神塔危机的局面，他也只能强忍心中的那一份嫉妒。虚空中，灭神魔光如裂天之剑，携带着毁灭的呼啸，仿佛可以摧毁一切的威势猛然爆发，无情地穿透了散发神圣之光的10色神光柱。10色神光柱所散发出来的神圣的力量汇聚而成，宛如守护神一般，在与对方的极限对抗下爆发出最后的光芒，抵挡着灭神魔光的侵袭。但终究力量耗尽，光芒一闪，10色神光柱瞬间被洞穿，10大神长老仿佛被无形之力重击，身形如断线风筝倒飞出去，每一具身体都在半空中划出了一道长长的血痕。他们落地的震动震得地面裂开，周围的建筑在这股力量的冲击下崩塌而下，空气中弥漫着硝烟与血腥的味道。随着10大神长老一同被击败，灭神魔光如同不受羁绊的狂兽，咆哮着冲向内塔之主。内塔之主面色凝重，双手迅速结印，周身涌动着古老而玄妙的道法。他口中念念有词，随着咒语的落音，只见丹神塔内无数符文闪耀，形成一道道璀璨的光幕，迎向那毁天灭地的攻击。两股力量在虚空中碰撞，发出震天动地的轰鸣声，光与影交织，仿佛是神之间的怒吼和哀鸣。周围的虚空都仿佛扭曲变形，空间裂缝如同黑色闪电，在光与影的战场上肆意蔓延。丹神塔在这场力量的对决中都发生了震颤，古朴的塔身发出沉闷的响声，好似古老的叹息。塔内的光线忽明忽暗，毁灭的力量如同波涛汹涌的海浪，将周围的一切都卷入其中，无情的吞噬。随着丹神塔的震颤后，古老的塔身显露出裂痕，岌岌可危。如果一旦彻底碎裂，那么高达100层的丹神塔就会崩塌毁灭。当然，这样的事情绝不容许发生。
内塔之主将自身所有的神力全力输出，可依旧不敌对方的灭神魔光，因为这灭神魔光的力量已经超越了半道神之上，真正的堪比大道之威，可不是半道神可以抗衡的。当然，内塔之主乃是单神塔仅次于塔主的存在，他的实力也并非如此。旋即见自己的全力一击，依旧无法撼动对方的魔光。在他那坚定不移的目光下，一道神器出现在他的手中，隐隐地散发出绝世之气。随着那道神器之物出现在他的手中，天地间的道法符文如同潮水般汹涌而来，交织出一幅玄妙的画卷。那道神器散发着淡淡的光芒，仿佛凝聚了诸天星辰之力，以一种难以言喻的威压降临在这片空间。随着神器的出现，周围的玄妙道法仿佛被一股无形的力量牵引，缓缓汇聚成一股强大的气流。它们旋转融合，最终化作一道道玄妙之光。内塔之主在那道神器的映照下显得更加深不可测。他缓缓地抬起了手，空气中弥漫着一种玄妙而又沉重的气息，神器的光辉犹如活水般流淌。他那无穷的力量波动，仿佛能够撕裂天穹，使得四周的空间都为之颤动。道法之光如同被吸引的鱿鱼，汇聚成一条绚烂的光河，它们自由自在地游走，最终全部融入内塔之主的身体。此时，内塔之主的身体瞬间膨胀，一股强悍的气息如狂风暴雨般肆虐开来，令在场的10大神长老面色骤变。他们身上的伤口还在滴血，但此刻却顾不得疗伤，只能紧盯着那道神器，感受到它所带来的震撼。内塔之主的体内仿佛有一座沉睡的火山，在这一刻苏醒，他的气息如同火山爆发般猛然喷发，震得周围的神长老们不得不后退几步。10大神长老眉宇间闪过一丝凝重，灭神长老和行神长老轻声开口：“师尊，施展那道绝世神器了。”内塔之主的眼中闪过一丝金光，他缓缓闭上眼睛，似乎在与绝世神器进行某种神秘的交流，而神器本身却在此刻发出了一声轻微的嗡鸣，仿佛在回应着内塔之主。周围的玄妙道法愈发汇聚，如同一条条细流，最终汇入大海，成为内塔之主力量的一部分。气氛越发紧张，绝世神器的力量让整个空间都变得扭曲，仿佛随时都有可能爆发出惊天动地的变化。内塔之主终于睁开了眼睛，他的目光中蕴含着无尽的力量，那是对即将到来的挑战的绝对自信。生道图，空气因为能量的激荡而变得扭曲，内塔之主的声音刚落下，虚空便如水波荡漾，一幅绚丽的画卷缓缓浮现。生道图宛如自混沌中觉醒的生命，缓缓展开其神秘的画卷，图中道法如同活水般流淌，每一笔一画都蕴含着古老而强大的力量。随着画卷的完全展开，无尽的玄妙道光如繁星般闪烁，仿佛能引动天地间的一切能量。画卷上的道法渐渐成型，化为一束耀眼至极的光芒，周围的景象随之变幻，空间被这一股力量撕扯，天旋地转。单神塔外更是雷鸣电闪，风暴骤起，如同天地要裂开一般。那道灭神魔光如同一支射日的箭矢，直冲画卷而来，带着摧毁一切的决绝。两股力量在虚空中碰撞，宛如神之之战。画卷中的光芒与魔光相互吞噬消融，最终化为一场震天动地的爆炸。这片空间中的气息瞬间变得紊乱不堪，空间仿若扭曲成一幅诡异的抽象画。单神塔也在这股力量的冲击下，似乎也在颤抖。然而，就在众人以为单神塔将被这股力量毁灭不复存在之时，那由特殊材质构筑的塔身竟奇迹般地承受住了这股可怕的冲击力。塔身虽然有微微变形，却始终屹立不倒，显示出它非凡的坚韧与不屈。就在这时，生道图上的道光与灭神魔光仿佛达成了某种平衡，共同铸就了一幅震撼人心的景象。画卷中的道法突然绽放出前所未有的光辉，与灭神魔光的黑暗力量形成鲜明对比。在这一刻，整个单神塔仿佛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所守护，竟然抵挡住了灭神魔光的毁灭攻势。空气中弥漫着一种神圣而又庄严的气息，内塔之主的脸上闪过一丝决然之色。他知道自己用绝世神器的力量后，抵御住了对方的攻势。这场关乎单神塔毁灭存亡的战斗，也是在这最后的关头暂时平息下来。所有的能量在经过刚刚激烈的对抗后，终究渐渐地消散殆尽。原来一开始他们控制住内塔之主，就是因为他真正的实力要比10大神斩老联手都要强上很多。擒贼先擒王就是这个硬道理。36大绝世神器排名第23的生道图，能够在短时间内让你自身的道法进入大道领域，难怪能够抵抗筑本副府主的一击。在那虚无缥缈的虚空之上，一道魔影如同漆黑的风暴般渐渐凝聚成型，随着阴风的呼啸，他清晰的身影如破晓的曙光般显现在虚空之中。他身披一袭黑色长袍，衣摆随风轻轻荡漾，袍身上绣着神秘而诡异的图案，仿佛拥有某种不可思议的力量，使得整个空间都弥漫着一种深邃而又可怕的圣魔之力。他的出现就如同黑暗中的审判者，真身显现，令得周遭的天地能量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恐慌，仿佛是群龙无首的逃散，又似百鸟夜啼的混乱。这股强大的魔威仿佛能撕裂天地，让万物俯首。他的眼神冷漠，嘴角带着一抹不易察觉的讥讽。他环视整个单神塔，那双充满了深邃黑暗的眼睛仿佛能洞察一切，掌控一切。空气中弥漫着一种令人窒息的压迫感，
仿佛连呼吸都要经过他的允许。这道真身的出现，不仅是对丹神塔的宣战，更是对所有万界神灵的威胁。在这古圣魔之威面前，即便是最勇敢的心灵，也不免感到一丝深深的无力。这一幕宛如末日降临，让所有目睹之人感到心悸。而这股气息，内塔之主非常的熟悉，下一秒便是差点失声。你是灭神府的副府主？内塔之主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他的嘴唇微张，却因为紧张而无法完整的吐出每一个字。这股圣魔气息霸道而凛冽，仿佛连天地间的魔气都为其所用，肆无忌惮地张扬着来者的强大。呵呵，没想到你一位内塔之主竟然知道我的身份。那道身影立于虚空之上，犹如是天地间的毁灭主宰，